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苹果爹。我相信很多人应该都有一个很难起床的这个问题哈。那最近的天气也是让大家在早上起床的时候也更不容易。那很多时候你可能设了闹钟，然后你不小心按到事后提醒，那你要按事后提醒的时候又不小心关掉，那你可能在当下就没有那个闹钟，然后可能就会让你睡过头，或者是你只有定一个闹钟，你觉得这个闹钟不够叫你起床，你想要一次设定闹钟的时候就设定多一点。那可能你明天早上有一个很重要的会议啊，或者有一个很重要的约会，不希望错过这个时候，那你希望可以方便的用一些比较快速的捷径，让你一次设定很多个闹钟的话，那今天的这支影片就会对你非常有帮助。好，那如果你喜欢这类教学影片的话，就记得订阅频道，按下小铃铛，按赞跟分享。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好，那今天总共有2个不一样捷径跟自动化的教学。那你会用到的 App 其实就只有2个，就是时钟还有捷径。OK， 那我们就先来第一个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想要设定一个时钟，然后你想要非常快的一次就设定非常多个不同的时钟，可以比如说它之间有5分钟的差距、3分钟的差距，你可以确定这个时钟一定会把你叫起来。那这种时候你要怎么做呢 ？OK， 那其实我有找到一个捷径，可是它是英文的，那我后来我大致把它中文化一下，让大家可以比较简单的使用。那连结的话，我会放在下面，大家就可以自己去下载。点下这个连结之后，就会跳到这样一个画面。那这边就问你要不要加入这个捷径。那这个捷径的名称就叫做起床闹钟。那这边基本上有一些项目非常多，所以你也没有必要直接去调整或者什么的。OK， 好，那基本上你就要滚到最下方，然后这边选择加入不受信任的捷径。OK， 那这边预设的地方都可以先留空，就直接按继续，然后这边再按继续。OK。好，那这样就已经加入好了。那在设定好之后呢，你就要到捷径的 App 里面，然后到我的捷径这边点进去，你会看到上方有一个起床闹钟的捷径，就是我们刚刚设定好的那一个。那这种时候呢，你就只要点下去。那这边就会问你说你想要几点起床？那这边有些预设从6点到早上10点。那如果这边都没有你想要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 Custom 这边就可以制定你自己想要起床的时间，比如说更早是5点半之类的。那如果你一个每一天都要使用，或你常需要的使用是一个固定的时间的话，你也可以选择捷径这上面3个点点进去，然后你再加入新项目这边，你可以选择比如说5点。早上5点，那这种时候你就记得把它移到最上方。就照一般应该排的时钟把它排好 ，OK， 那这样点选完成之后，你每次要设定的时候，它上面就会有一个你刚刚设定好的选项。OK， 好，那你要这个捷径帮你设定的话，你就先按下这个起床闹钟，不要按3个点这边哦，直接按这个整个方块，按下去，这边所有的时间就会出来。那你这边看到，这边就是问你想要几点起床。那我们刚设定一个5点，我们就来试试看5点。OK， 这边会问你说你是要5点这个时间要开始这个时钟呢，还是要结束这个时钟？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你如果选结束的话，我们先来讲结束，就是说你想要这个时钟最后一个设定的时间是在5点。那我们刚刚有说过，这个捷径就可以让你设定，比如说每5分钟就有一个闹钟。如果说你要设定10个闹钟啊，然后最后结束的时候到5点，那它就会每5分钟向前去推。可我们一般思考的逻辑可能都是要开始啦，那我们就选开始。OK， 那这边问你要设几个闹钟，看你了，我看你是一个多不容易起床的人，你需要几个闹钟才可以把你叫起来？7个闹钟好了，好，完成。那这边会问你说每个闹钟要隔几分钟？几分钟这个就是说它不能隔1分钟，我设定过。那如果你要2分钟啊，或者是10分钟、5分钟的话都可以。你这边就设定5分钟。那这意思就是说，从5点开始，它就会有一个闹钟。那5点05分、5点10分、5点15分、5点20分这样子下去。那前一个那个数字就是看你先前总共要几个闹钟，它会以此类推。OK， 那我们就选5分钟，然后我们选紧一点啊，选2分钟好了，完成。OK， 那这样开始跑。那第一次的时候，他会问你说，这个捷径可不可以使用你的通知？那你就要选同意。那这个我已经先测试过，所以它不会有这些问题。可是如果你在设定的时候有看到这些问题的话，就记得按同意。那这种时候呢，你再回到你的时钟这边，你就会看到我们刚设好的闹钟。真的是从早上5点开始，然后每一个时间隔2分钟就有一个闹钟，然后总共有7个不一样的闹钟。那这种时候，如果你还起不来的话，说真的，那你可能要设定20个、30个，隔2分钟，这就看你自己。那所以我觉得这个捷径是非常实用啦，对一些如果你早上会有什么会议，你需要确定你要起得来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这个。OK， 那有人的问题可能是说他可能不需要那么多闹钟，他的问题是说他常常不小心按到，可能是要按成提醒，然后不小心按成停止，这种时候怎么办？那我们这边有另外一个自动化可以再来教你怎么设定。那我们先来，我们设定1点25，
OK， 那我们把它关掉。好，那这边的问题就是很多人会不小心想按到提醒的时候按到停止，然后就把整个闹钟关掉了。其实我自己也有发生过这种事情，然后就因为这样可能没有起来或起来的时间就错过了。那如果你只是想要在每天早上的那种情况，它会自动再帮你设另外一个闹钟的话，这种时候要怎么做呢？那我们这边就先设定好一个时钟，举例这个是你每天要起来的闹钟好了，那我们就设定在等一下的时间，比如说1点35。好，那你就跑到捷径这边，然后到自动化的这个页面，右上角有一个加号，按下去，然后这边选择制作个人自动化操作。OK， 那这边我们就选闹钟这个选项。那在闹钟这边呢，你可以选择设为稍后提醒时或者是停止时。那我们这边要选择停止时，因为我们要确定我们关掉这个闹钟的时候，它会再设另外一个。那闹钟的话，你就选择现有的，就我们刚刚设定的那一个。那你的话就选择，比如说你每天早上使用的那一个闹钟，现有，那我们就跑到下午1点35的这个，然后选择完成。OK， 那这边就到下一步。OK， 那你这边就要加入动作。那请加入动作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在下面这边看到制作闹钟的选项。那在这边呢，你就把它滚到最后面，就会有一个自己设定自己要的时间的地方。OK， 那这边时间你就可以选择为，比如说刚那个是1点35嘛，那你就把它选择，比如说在那个1分钟之后，因为你要确定你可以起得来。1点36 PM， 然后名为早起预备闹钟。OK， 那这边到显示较多的时候重复，比如说你是到星期1到星期5需要，你就把选择1到5完成，然后执行时显示就把它关掉，然后按下一步。然后这边执行前先询问这个记得关掉，因为如果你不小心没有去同意它的话，它就不会设定，把它关掉。确定不询问。这边按下完成，那这样这个自动化就已经设定好。那我这边这个时间就是给你一个参考，你的话就要选择你平常早上要用的那个闹钟 ，OK， 不要设定跟我一模一样。那我这边设定1点35，就是我等一下那个1点35的闹钟响的时候，我可以示范给你看，说它会自己自动在后面设一个闹钟 ，OK， 那我们就等到1点35吧。OK， 好，那你这边就会看到时钟开始响，那我这边就要按下停止。OK， 那你可以看到我的下午1点35分闹钟已停止，那这个执行自动作业。OK， 那这种时候我们要为了确认，我们就回到时钟这边，可以看到它就设定了一个1点36的闹钟。我刚就是说再隔1分钟就要再设定一个闹钟，那这边就自动帮你设定好了。OK， 好，那这种方式呢，就是可以确定让你在早上那个时钟关掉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再帮你设定另外一个。那这种时候它是很贴切，就是说你只有按下停止的时候，它会再设定另外一个。你如果是按下提醒的时候，它就不会自己再另外设定，所以你就不会有很多闹钟一直在吵你。OK， 好，那今天这些捷径还有自动化的教学，就希望可以帮助到一些观众，有一些可能早上起不来啊，或会常常不小心睡过头啊，时钟不小心按掉的这些问题。然后希望这一类的教学对你们有帮助咯。好，那喜欢这类影片的话，就记得订阅频道，按下小铃铛，按赞跟分享。我是苹果爹，我们下次影片见了，拜。